好，我们要来感谢这位是 Fishly 的斗内，他说超级喜欢小汤圆，天天支持小汤圆，好，非常感谢你哦。好 ，Jamie Wong 他说你都像偷搭车，小汤圆不点你，连制作人都不点你。好，但是我今天点到你了。还有这个是单小伟也来了，铜钱草、马维拉、加龙，好，这个是嘉明，然后最爱以琳主播的 Allen 也是说以琳主播早安，好，大家早安哦，赶快搭上我们。的小汤圆车车，那接下来我们要看到的是，大家还记得吗？先前台中有一名前空姐，她是怒控她的婆婆虐待啊、咬人，还泼辣油，没想到现在她竟然放火烧屋。那睡觉的时候，她是叫醒了丈夫，突然叫对方下跪，那接着竟然是拿汽油泼她引火。警方后续了解，双方其实早就有多次的争吵，那疑似是因为感情问题积怨已久。屋内堆满杂物，衣服多到满出来，房间更夸张，被单被烧毁，破了好几个洞，拖鞋烧焦，就连厨房都难逃祝融。屋内突然起火燃烧，丈夫80%烧烫伤，全身被烧得体无完肤，妻子三度灼伤，被紧急送医。事发现场邻居说有听到吵架声。事后发现竟是妻子睡觉时吵醒丈夫，叫他跪下道歉，突然泼汽油引火，丈夫从九楼住处跑到一楼呼救。而这名女子就是前几天在网络上指控被恶婆婆虐待、咬手臂、泼辣油的前空姐，反被公婆骂根本是她自导自演。前空姐媳妇没想到这回跟先生吵架引发火警。你破都没有事啊，那个储蓄险呢？一年十几万呢、啊，改去他太太名字啊，谋财祸害命呢、啊。公婆还说他把保单受益人改成自己的名字，甚至住院还打电话叫他们去喂鸟，完全不关心丈夫。李姓女子与她的丈夫杨姓男子因感情问题发生争执后，就点燃放在室内的汽油，双方有多次争吵啊，我们警方也有前往协助。引火工具是装在沙拉油桶的汽油，其实是李姓女子自己买的。当初认识丈夫时还是空姐身份，绑着包头非常漂亮，如今头发染成金色，水汪汪大眼。没想到疑似因为感情问题竟然泼油引火，等病情稳定将被以公共危险伤害罪送办。记者刘明、谢云珍台中报道。好，我看到很多人呢、啊，像是林凯旋就是说有躁郁症吧，还有复仇者联盟是说很吓人、很恐怖。然后呢，我看到很多人都说，哎，这个是恐怖情人、恐怖老婆吧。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看到同样呢是一起这个是非常让人震惊的新闻哦，就是在嘉义市呢有一名国二的女学生，她和同班的女同学哦之间有嫌隙，她去年九月的时候呢竟然是买了硼砂加水稀释之后偷偷的加到女同学的水壶，那至少是下毒了三次。下毒后呢，她还跟同学在群组讨论炫耀说，哎，吃一个月哦一定会有问题，还有人说呢要去参加她的丧礼。那女同学喝了这个毒水后，她是暴瘦了8公斤。她的母亲惊觉有异，赶快来报案。那国二女学生是被以杀人未遂罪嫌来移送少年法庭处理，但是法官却要双方以这个30,000元来和解。那这个母亲就认为说，对方根本没有悔意，不能姑息，才会让事情曝光。好，接下来我们要看到是毒品危害防治条例规定哦，栽种大麻者呢是处5年以上的有期徒刑，但是司法院大法官去年3月20号解释指出，这个部分与罪行相当及比例原则不符。那行政院会今天通过了修法，未来种大麻呢，如果是供给自己来使用，而且情节比较轻微的人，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新台币100万元以下罚金。来听法务部的说明。那这次的修法主要原因是因为司法院大法官解释第790号解释，认为现行的第12条就有关意图制造毒品、栽种大麻，不分情节轻重，一律都处罚最轻本刑5年以上。那这种情形没有考虑到，如果是种植大麻数量少，而且是供自己私用，这种情节比较轻。处罚过重，这种情轻罚重，罪行不相当，有过科，所以宣告违背了宪法第23条比例原则。简言之，这次修法就是因应大法官会议的解释，所以有此次的修法。那本次修法最主要是增订第12条第3项，除了原有的意图制造毒品、种植大麻以外，另外还要加上2个要件。第一个，
是供自己私用，还有纵使数量比较少，情节比较轻微的，因为这种情形跟制造、贩卖或扩散他毒品的危害情形明显不相同，所以降低了他的法定刑度为1年以上7年以下，依符合罪行相当原则。那为了配合此次的修法，我们有关他的施行日期在第36条规定，如完成立法自公布日施行。试问，如果每一个人他都可以因为自己要施打毒品，所以他就自己种植，然后他的刑责是可以比较轻的话，我们是不是也等同于鼓励年轻朋友们，如果他要施打大麻的时候就自己去种大麻呢？这一点不晓得我们司法院的 大法官们或者是我们行政院的长官们想到过了没有。我们希望台湾是一个安和乐利的国家，我们希望台湾的子子孙孙都平安健康，我们不希望毒品危害台湾，我们更不希望台湾成为犯罪的天堂。